月球表面复杂的环境对用盖房子的月壤砖的性能提出了极高的要求。那么，应对这些复杂环境的月壤砖又是怎么炼成的呢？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呢，是采用真空热压烧结的方式来去形成我们的月球砖。整个这个过程呢，大概分为3个步骤。第一个步骤呢，我们需要把模拟月壤进行称重。那么称重之后呢，按照它的这个重量放入到我们的模具当中。但是呢，因为这个月壤是非常松散的我们需要在这个模具的这个容器里面呢去进行压制。工程师现在操作的呢，就是让它能够均匀的施压，然后呢形成有效的这样的一个胚体。好，那大家可以看到，现在我们的这个压力已经施加完毕了。现在工程师呢正在把这个我们压制成型的带有模拟月壤这样的一个模具放入到我们的这个真空热压这个炉当中。然后呢，加上我们的这个隔热的这样的一些设施，那么锁上我们的整个的这个真空的实验装置以后呢，那么我们就可以对它进行这个升温。科研人员用实验室模拟出的月壤材料，就类似于地球的土壤一样是分散的，它们需要通过高温进行烧制。比如采用电子感应烧结炉，可以在10分钟左右将温度加热至1000摄氏度以上，月壤砖就烧制完成了。那么这个过程当中呢，是没有任何的其他的添加物的，所以它是一个100%原味的这样的一个成型工艺方法。这个也是在未来月球基地建造当中的一个非常有潜力的这样的一个建造方式。